在乌克兰中部的农业区，军事胜利纪念碑和阵亡将士纪念碑时刻提醒着人们苏联统治时期。1933年，苏联独裁者斯大林的集体化运动造成的大饥荒导致数百万乌克兰人死亡。热尔克约维奇村村长蒂莫菲约维奇说，历史没有被忘记。每个人都谴责1933年的事件，但都把它归咎于斯大林，没有人指责现在的俄罗斯。土豆和玉米是这个村庄的生命线，大部分收成都出口到俄罗斯。蒂莫菲约维奇说，人们害怕脱离乌克兰的这个大邻国。经济不好，我们已经和俄罗斯建立了牢固的关系，我们不能切断这些关系，和欧盟走到一起。也许欧盟的人确实生活比我们好，但是切断与俄罗斯的关系是不对的。当地农民伊格尔也认为现在不是放弃俄罗斯的时候，不过他觉得欧洲一体化关系到乌克兰的命运。我个人并不需要欧洲，但我的孩子，他们肯定需要成为欧洲一体化的一部分。在基辅举行的青年拳击资格赛上，气氛很紧张，年轻运动员们来自全国各地，胜出者将代表乌克兰出战，也许会成为世界拳击协会重量级冠军克里琴科那样的民族英雄。克里琴科现在是反对派人士，支持加强与欧盟的关系。16岁的斯克里连科不确定自己国家的未来在哪里。首先，我希望乌克兰独立，但加入欧盟也好，因为我们就可以免签证旅行了。但另一方面，所有的事情都将被打乱，经济可能真会受到影响。在基辅的街道上，数千名青年人聚集在一起，准备再举行一夜的示威活动。抗议者担心乌克兰错失一次历史性机遇，从而失去在欧洲的未来。马克西姆也参加了示威。我们今天要表达我们对乌克兰加入欧盟的看法。我们认为，如果有机会的话，我们会生活得更好，乌克兰的民主会有更好的机会。从城市到寒风呼啸的平原，人们比以往更激烈地辩论着乌克兰的未来。他们的两难选择是走一条新路，还是坚持与俄罗斯的伙伴关系。